苹果啊，哦，你不要拿小麦芽的脚在啃啦。小麦芽脾气真的很好，都让它啃哎。哦，小苹果啊，你要小麦芽的脚脚会痛啦。小苹果，你不要抓人家的脚脚那边啃，你很坏呢，你还咬人。小苹果，你真的是恰杂我哎你！你看你的脚脚还抓着小麦芽干嘛啦？坏呀你！小苹果啊，个头比人家小还那么的坏。